高雄有市区电影院正在播放《捍卫战士独行侠》电影，不过 IMAX 的影厅天花板突然崩落。电影院座位区第一排的椅子上有一块一块大小不一的吸音棉，还有满地的灰尘和解体的天花板块。抬头一看，天花板破了一个大洞，还有金属物垂挂，快要掉下来。没想到电影看到一半，天花板会崩落，吓坏影迷。突然看到前面天花板掉下来，我以为是特效，第一排刚好没有坐的。公务局等单位到场会勘，整个 IMAX 影厅总共有271个座位，最前面2排受到波及，还好播放的时候没坐人。电影院人员已经先将海绵和天花板碎片集中清理到旁边，业者也在门口摆出封闭告示，有下午场的影迷们来扑了空。外面来的都不能看，我现在要是选别场位置都很烂。我们主要看 IMAX 的，现在换成数位版，今天凌晨。凌晨哦，对，12点的票很难订。Good morning, aviator。就是冲着来看《捍卫战士独行侠》，睽违36年才等到的阿汤哥，粉丝甚至凌晨2点抢买 IMAX 场次，结果来到高雄大圆柏威秀电影院却没看到，好失望。只是天花板崩落，涉及到公共安全，公务局要开罚6万。疑似因天花板上方骨架锈蚀后不慎掉落，涉及到公共安全，依法裁罚6万元。影城也发出声明，6月4号的 IMAX 影厅全面关闭。如果是看天花板崩落那一场，可以1人赔2张票；但如果是其他的场次，则是提供换票或退费。只是电影看到一半，正当聚精会神时，突如其来的意外惊吓之余，有粉丝说：“难道这是捍卫战士的音效太强了吗？”幸好1、2排没坐人，否则业者不止挨罚6万而已。TVBS 新闻安周贤纪元高雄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